中央社台北七日电，中国大陆一档黄金时段节目《马克思是对的》凸显出习近平时代下中共对年轻世代的争取。有网民称，马克思理论最重要的思想之一是怀疑一切，但这些质疑并没有出现在节目里。纽约时报报道，这部精心制作的《马克思是对的》节目共五集，最近在中国中央电视台播出。节目透过主持人与专家对话，以及专家讲课、互动等形式，凸显习近平领导下的共产党为争取中国千禧一代所做的努力，目的是想要说服二十来岁的年轻人，马列主义仍然正确。五日是马克思诞辰200周年，中共借此重新宣扬共产主义在中国的重要性。习近平在视察北京大学时强调了马克思主义教育。他四日在人民大会堂发表长篇讲话，称马克思是近代以来最伟大的思想家。不过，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与一般认知的马克思主义似乎有点不同。报道说，这个节目坚称，尽管中国现在有800多名亿万富翁与高科技巨头，以及巨大的财富不平等，但中国仍信奉社会主义。报道表示，这个每集33分钟的严肃节目，用漫画和民间例子来证明，马克思发现了人类社会如何发展的基本真理，且中国现仍受马克思平等主义理想的影响。而最重要的是，节目强调，马克思主义意味着需要保持一党专政。报道说，马克思是对的透过2008年的全球金融危机、美国政治的尖锐分歧，以及英国脱欧的混乱来阐明上述观点。节目指出，正因为在马克思主义理想的指导下，坚持一党制的社会主义，中国才得以保持稳定和发展。马克思是对的引起许多讨论，也有网民质疑。在知乎论坛，网民嘲笑节目预先安排的掌声，以及学生和教授之间的生硬对话。一条评论写道，马克思理论最重要的思想之一是怀疑一切，马克思最反对的就是个人崇拜，但节目并没有讨论这些问题。编辑：翟思佳，林克伦107507。